果果啊，怎么了？嫂子，我看看吧。是痒痒吗？衣服？都说啊，这个和谐的家庭是成功事业的基石。魏总，有福气啊！是我运气好，找到一位好太太。哎，魏总，那不是你们部门的江喜吗？今天穿的挺漂亮啊！啊？他也是你们部门的，对，他怎么现在才来呢？不知道。魏总已经提前知会他，让他别来了。都说了是家属团建，他怎么这么不识趣啊？是魏总不让他来的。魏总说江喜来了好，大家都是一个部门的同事，团建就应该一起嘛。一个部门的同事。你饿了吧？我带你去吃点东西。我不饿。魏总太太，初次见面，请多关照。我喜欢别人叫我林霜。你怎么称呼啊？我叫江喜，有的时候，同事们也会叫我的英文名卡米莉亚。卡米莉亚，是山茶花的意思吧？哎，我好像记得你以前说过很喜欢这个名字。说过吗？你记错了吧？可能吧。还没睡呢。果果睡了吧？去哪儿了？我出去了一下，解决点事情。解决你跟江喜的事情。老婆，我们两个之前是有点暧昧，我刚才就跟他说清楚，以后除了工作，不再有任何关系。对不起，上次艺术展，我骗了你，我不应该跟你说，我和他是不熟的朋友。不过，请你相信我。我们两个这次是真的断了。你的话我还能相信吗？我看，我还是直接问问另外一位当事人。你不是要给果果买教育基金吗？别墅没买成，我把那50万转给你。这么大方。为了果果，一切都是值得的。哎呦，我可以想你啊！他做饭了吗？饿死了啊！能少了你吃的啊？哎，给你们买的水果记得吃啊！别放着又放坏。哎，以后别买东西来了，想吃我们自己会买的啊！哎，顾雪啊！哎，双双来了。哎，你来啦？哎，还不是你爸非要跟顾许下棋，这不刚下了2盘，就说累了，自己先去休息了，把人家撇在这儿。什么味儿啊？妈，你锅里做什么呢？变我的鱼。你会下棋吗？会啊。
怎么称呼您？我叫小苹果。哦，我叫顾许。荣幸。你好。要不下一盘？该你啦。你还会玩别的吗？叔叔，你是不是认识妈妈很久了？是啊。你怎么知道？外公家里有你的照片，你和妈妈小时候的。外公说你是很厉害的叔叔。叔叔，妈妈在成为我妈妈之前是什么样的呀？以前的林霜啊，固执又倔强，考试永远全班第一，体育文艺样样都行。你妈妈是我见过最优秀的人。比叔叔还优秀吗？我在很久很久之前啊，她就一直是我想要超越的目标。果果，外婆做了你最爱吃的大螃蟹，快吃吧。吃大螃蟹了！洗手啊！走啊，吃饭。小苹果自来熟吧？这心也大，你不用说那些违心的话都能开心的。你为什么觉得我说的是违心的话呢？从认识你开始，我就把你当做自己唯一的目标。以前的林霜，的确是我见过最优秀的人。是你让我见识到了什么是真正的天分。曾经的我，不管付出几倍的努力，都永远无法超越你。可惜啊，自从你感情用事放弃了事业，那个优秀的林霜就消失了。在竞争 VP 的关键档口爆出冯凯的黑料，你不觉得太巧了吗？到底想说什么？这个爆料人，他除了向媒体曝光冯凯和公关公司的交易录音，还公开了冯凯拷贝用户数据的后台交易记录。在方舟，有这个权限的人屈指可数吧？魏明就是其中之一。这件事情一定是魏明在捣鬼。江喜，我希望你可以帮我找到魏明向媒体爆料的证据。我知道，这次合作跟以往不一样，你需要冒很大的风险。但是只要我抓住了魏明的这个把柄，我就有信心让他在离婚协议上签字。到时候我们俩的约定仍然有效。我拿到的每一笔钱都有你20%的提成，更何况，我离开魏明，不也是你想看到的吗？我是想让你们两个离婚，但是你有没有想过后果？一旦找到了证据，爆料魏明就是出卖公司利益的爆料者，他的事业、他的前途全都毁了。他毕竟是小苹果的爸爸，你需要这么狠心？我要证据，不是为了爆料，而是要作为离婚的筹码。同样的，这也可以成为你保障自身利益的底牌啊。你说，你需要我怎么做？首先，你要通过魏明的账号登录公司后台。他设置密码有一个习惯，通常是他的名字缩写，然后加上某一个对他来说有意义的日子。你到底有没有把握呀？别着急，你再多试几次。我已经试了你和他的结婚纪念日，还有小苹果的生日，到底要试几次才能成功啊？你以为是买彩票呢？你试一下0927。
成功了。这是魏明当上方舟产品总监，走上人生巅峰的日子。我们都高估了在他心里的分量。那接下来该怎么办？你先打开日志，那里面应该有魏明这段时间的查看记录和截图记录。你找一下有没有跟冯凯或者用户相关的信息。找到了，他的截图果然和爆料者一致，原来他就是那个爆料者。你赶紧把这个截图记录下载下来，然后尽快退出系统。好的。新的业务方案什么时候能整理好？大家跟着你来来回回讨论这么久了，什么时候能有个结论？魏总还等着汇报呢。行了，我知道了，我下班之前一定给你。你最好说到做到，要是耽误我们的进度，我一定会如实告诉魏总的。好的。进步啦！妈妈看到了，果果真棒。洋洋拜拜，果果再见，拜拜。喂，喂，你好，请问是林双吗？我是啊，哪位？我是磐石的朱小晴，打电话是通知你，你已经通过了磐石研究院助理的初试，请于今天下午5点前来公司进行复试。我看到你发下的资料，虽然你不是应届毕业生，但是你非常有意愿和潜力，很符合我们磐石不拘一格对人才的筛选。于是我就把你的简历给了我们领导，也就是人事部的总监，这才给你争取到了一个机会。谢谢你，你帮了我一个忙，我也帮你一个忙，就算是报恩吧。哎，对了，这次面试新上任的 CEO 也在，要好好表现。走，会议室在那边。林双是吧？啊，坐吧。好的。你认为深度学习算法比机器学习算法好在哪个地方？有人说深度学习是黑盒，在暗箱里操作，可解释性不大，你怎么看？不好意思，我还没有进一步研究深度学习这个技术。但是这也是我想竞聘研究院助理这个岗位的原因，因为在磐石我可以接触到最前沿的科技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会在完成本职工作的基础之上，争分夺秒地更新自己的技术。算法行业日新月异，4年的职业空白不是说填补就能填补得了的。抱歉了，像你这种轻易的就放弃事业和理想的人，不适合我们磐石。下一个。还有啊，我最讨厌的就是那些拥有好的家庭、好的天分、好的机会，却不知道好好珍惜的人，而你，就是这种人。证据呢？毁了，毁了。证据我毁了，所有的后台数据我也清空了。你不要想利用我在对付魏明。昨天你跟魏明在一起呢。江喜啊，我知道你蠢，我没想到你蠢到这个地步。他向你示好了，你就没想过在这个节骨眼上他向你示好有什么目的吗？他肯定是发现了什么，他怕你把证据泄露出去才这么做的。你在他手底下这么多年，魏明见风使舵、背信弃义的手段，你不是没见过呀？你，我当初答应你的提议，只是想要看看我在魏明心里到底有多少分量。我现在已经知道了，我很满意。有多少分量？
你太高估你自己了。哎呦，姐，一起吃个早饭呗。林女士吗？您的快递。好，谢谢啊。哦。喂，小晴，哎，林双，听课证收到了吧？我刚收到啊。是你寄的呀？是呀。哎，你听我讲啊，这磐石一线技术人员，他每周都有2天在江州大学进行公开授课，你呢就拿着这个听课证去旁听。课表我一会儿发你啊。小晴，我就帮了你个小忙，结果你帮我这么多，哎呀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了。哎，这有什么好谢的？我就是觉得吧，咱们都是女人，而且大家都挺不容易的，能帮一点是一点。哎，对了，这次听课的机会非常重要，你可千万别错过啊！嗯，好，谢谢你啊。同学们好。好。今天我想跟同学们探讨的主题是，如何基于彩票假设构建轻量化模型，以及落地应用到小型设备。比如平板、手机、手表、耳机等 IoT 设备，让这些小型设备也可以轻松的使用。那今天的课就到此为止了，谢谢大家。哎妈！林双，果果不见了。果果不见了？我也不知道他跑哪儿去了。什么时候的事啊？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问我。林双，上车。你看看妈妈，去。果果，哎呀，你没事吧？啊，去哪儿了？你吓死妈妈了！我看看手上没有。是漂亮阿姨送我回来的。哦，我刚才看见小苹果一个人在公园门口，我就把她带过来了。谢谢你啊。哎，同学，是你们的球吗？不是的，可能是那边的。同学，你没事吧？啊！这是谁呀？没事吧？同学，你没事吧？哎呀，我有事儿。我是机科3班的魏明，要真有事的话，我带你去趟校医室。你放心，我会负责到底的。我记得你那个时候捂着耳朵看着我。我就在想，我怎么遇见了这世界上最可爱的姑娘？也只有在那个年纪，我才有勇气靠近你，追求你。为了你，我自己变得更好。都来了。开了吗？嫂子。
今年正好是我们结婚10周年，我希望大家给我们做个见证。老婆，我们刚结婚的时候，我很穷，没有能力给你买大钻戒。可是这些年过去了，我有能力了，我要把亏欠你的，统统给你补回来。老婆，我感谢你这10年来包容我的缺点，感谢你为了这个家默默的付出，感谢你把我变成这世界上最幸福的男人。10年是一个节点，也是一个起点，就像你说的一样，现在正好。我一直想问你个事儿。10年前的那个篮球，是你设计的吧？主意到底行不行啊？行啊，咋？咋？来，记着我跟你说的啊。篮球是假的，爱那些是真的。你笑什么？你有那么重要吗？这件事情，从头到尾，都是魏明自导自演的，我根本就不知道。如果我猜的没错的话，他应该是做贼心虚，生怕我因为上次团建的事情恨他，在他竞争 VP 的关键时刻节外生枝，所以才做了这么一出戏安抚人心。当然了，也在他的同事面前立立他好男人的人设。还有啊，要不是因为果果的抚养权，我根本就没有耐心陪他演戏。现在这种肮脏的生活，我1分钟都不想要。你不用在这拐着弯的奚落我。戴着大钻戒的是你，躺在魏明旁边秀恩爱的也是你。1分钟都不想过的生活，却是我求之不得的终点。你想过什么样的生活，我一点都不关心。但是你凭什么一副高高在上的模样？你清高的让我觉得你恶心。你什么时候才能清醒一点？你站住！你不要醒，我要赢。你干嘛？接我车被堵在半路了，我赶时间，你顺路送我回趟磐石。麻烦了。不是你这人，谁规定顺路我就得送你回去啊？来，我给你看看。看，我已经接了别人的顺风车了，我现在取消是要被投诉的，请你下车。你现在面临的只有2个选择：第一，咱俩就在这耗着，你接不了订单，我接下来的会议也会被耽误；第二，你取消订单，送我去磐石，车价我照付，咱们俩皆大欢喜。你讲不讲道理呀？你下车。哎，
我只能给你3个月的时间，到时候如果实验数据达不到预期的话，那么整个项目取消、止损，所有的资源撤回，项目组原地解散。对，就这样。对，这些都是今天会议上要讨论的议题。是，你全部都打印出来啊！我一到公司就要看到。既然对方有诚意合作的话，我们是可以考虑的。没有永远的敌人，在适当的时候，敌人也可以成为朋友的。哎，司机师傅，不好意思，麻烦你把空调开低一点啊，谢谢。司机师傅。不好意思，司机师傅技术不太好。喂，哎，不好意思啊，我这司机是开战斗机出身的。对，司机里的战斗机。我猜你一直没有存我的电话号码吧？为了能顺利收到车费，我劝你还是赶紧加上我的微信。妈又回来了。最近业内有个传闻，说是方舟的市场部总监泄露用户数据的事情，是他们自己人捅出去的。这事情既然已经能传到我的耳朵里，想必方舟的人都已经知道了。此时应该正在排查内鬼呢。哦，你跟我说这个干什么？就算我都是吧，我看不惯有的人一边在朋友圈高调秀恩爱，一边又私下搞小动作。来杯水，谢谢。好的，请稍等。你好，您的水。谢谢。林霜，对不起，我应该早就听你的话。他是一个口蜜腹剑、为了目的不择手段的小人。这些全部都是假的。什么好好先生，什么顾家好男人，这些都是他演的。他就是在欺骗别人的感情。可是我没有证据，谁会相信我？你说的对，要是真的闹起来了，最后的结果就是你在业内出名，走到哪里都被人指指点点。至于魏明，他不会有任何损失。你告诉我，我该怎么办？之前不是你找我说要跟我一起对付他吗？魏明一定会付出代价的，但不是现在，更不值得拿我们的人生来交换。早晚有一天，他会为自己的行为买单的。相信我，世界上没有捷径，无论爱情还是生活，只有靠自己，才能得到你想要的。其实这件事情最难过的，不是魏明的出轨带给我的伤害，而是我承认自己婚姻失败带来的挫败感。想不通，
这么大一场败仗，我到底是哪一步走错了呢？我之前也纠结过，也妥协过，也自我催眠过，但还是输。我一个连试卷都不愿意做错的人，婚姻的失败就像是一个大大的红叉，把我的人生全给否定。你别这么想，你离开那个人渣，以后你的生活一定都会顺顺利利的。你呢？打算怎么办？真像他们说的一样，拿安家3走人吗？我不走，要走也不是我走，我还要继续留在方舟，这是我努力争取的工作。再一来，我的家庭情况不允许我失业。放心吧，因为你的鼓励，我一定会振作的。你答应我的约定，也不要忘了。我怀疑林说没错吧？啊，你看，这什么呀？酒店消费的住宿费，我早就说他在外边七搞八搞的。哎，这说不定是明明的呢。怎么可能是明明的？就在洗衣房找到的。明明也不洗衣服，那肯定是他的呀。哎，玄子，把他看住了，别让他跑了啊！我把歌唱完。哎呀，全班的骄傲，跟我喝一个吧。酒量不好。哎，不喝看不起人啊。哎，咱们班人还没到齐吧？咱们班就这样，哪回人都没齐过。林双呢？你千年老二，你这心结还没过去呢。他应该在家看孩子呢吧？我们组织好多次了，每回他都不露面。来来来，哎，我亲爱的顾总，来来来，拿着呀。同学聚会，你怎么没来？我没看见群里发信息。顾总，我真服你了，说好了同学聚会合作，现在过来吧，同学情谊太……大家都到了。不过去了，太忙着家里。缺席就应该提前告知，以便提高大家的时间利用效率。既然你这么闲，帮我解答个问题。我们先过去跟那个男的聊一下呀，到时以上咱们一起。你把第7行的条件函数去掉，把第4行的参数和第8行的参数对调一下试试。那再帮忙看看这个，谢谢。干嘛呀，林双？你今天要实话实说。说什么？你一天到晚心思都在外边，是不是在外边搞7搞8？我有没有胡搞？你们问问自己儿子不就知道了吗？喏，
你今天就当着我和你爸爸的面，把事情的来龙去脉都讲清楚。怎么了？哎呦，你来的正好，来的正好。你看一看，你看看，让你老婆说一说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我们家呢，家风一向是清清白白、本本分分的啊。3000多元啊，3000多元的酒店消费，你消费了什么？哎妈，这小票是我的，这是我上次出差酒店的房费。这好像是本市的。嗯，那就是他们前台肯定搞错了，商务宴请的餐费和房费搞混了。方舟商务宴请什么时候标准这么高？重要的客户可以特殊申请。行了吧，回去吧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这几天你确实是在外地出差。妈爸，来，你们搞错了！哎呀，误会，我们两口子好着呢，你去吧，你别小票嘛，能有什么事儿？走。哎，误会给我。误会在哪儿了？酒店嘛，业务那么多，来来回回的房费、餐费，他们肯定是财务搞混了。你说到财务，那个我今天去趟银行，你上次说那理财还真挺不错的。我觉得以后咱们家这些钱还得多听听你的建议。可以呀，正好，我有一个朋友是在银行做理财专员的，最近想做点业绩，让我帮忙。我看了，有几个产品挺合适的，利率不错。那正好，我年底的工资加上奖金，扣去咱们家的家用，拼凑的，差不多50吧。哎，大兴，小吴看见了吗？小吴啊，那边。谢谢啊。啊。哎，行，忙着啊。哎，小吴，啊，一会儿帮姐个事情。这个作业是谁的？顾总，是我的。这份程序的鲁棒性不错，对异常处理考虑的较为周全，系统运行稳定程度高，但遗憾的是，通过率不够。在我们给你的阈值下，通过率只达到了96.5%。现在市场上大多数的通过率已经达到了95%。这次优化训练，我对你们的期待是98%以上。顾总，您说的问题呢，其实我也考虑过，不过在充分的考虑了可行性和技术之间的平衡之后，我选择了现在这个方案。这次训练的工程背景是交通安防领域，在考虑到火车站、机场等地方人流量大，需要运用程序很快的做出反应，以防遗漏。在不大幅提高工程预算的前提下呢，硬件算力有限，因此我认为在保证了一定的识别率后，应优先确保识别速度。用户只是希望用最快的速度抢到存量有限的车票，谁会在意你产品背后的技术逻辑是不是完美？可是顾许呀，你这个人呢，就是略微有一点死板，一味的沉迷于技术，完全忽略了用户最基本的需求。那按照你的说法，那完美的技术就没有意义了吗？完美的技术当然有意义了，它可以用来写论文、做研究，也可以给先进的技术提供理论依据。对于科学家而言，技术可以是一篇论文，一项 Kaggle 竞赛的冠军，也可以是一个重要数值的突破。但对于商务侧来说，技术最重要的就是实用。如果它无法融入行业，变成切切实实的产品，那么客户与合作伙伴就会拒绝买单。算法必须要考虑落地问题，企业从技术切入没问题，但必须要和应用场景很好的结合起来。空谈技术就像是闭门造车，肯定会失败。不能变现的技术未必不是好技术，但是我相信好的技术一定可以变现。
这个问题，我思考了10年，也反复实践了10年。我是技术出身，很长时间以来，确实沉浸在完美的技术里而沾沾自喜。但是我希望每一个磐石人都要记住，技术是为需求服务的。我们应该时时刻刻保持对外界市场变化的一线感知，卓越的科研能力应当成为磐石的闪光点，而不是盲区。你好，我找魏明。您好，请问您怎么称呼？我叫顾许。喂，江姐姐，再见。江喜，魏总找你。江喜，干什么？魏总让你过去一趟。喂，江喜，顾许去方舟，一切听顾许的。好。顾总在哪儿？顾总，江喜是我一手培养起来的，业务能力非常强。我们产品部别的优点不敢比，论实干，我们肯定是当仁不让的。我们的技术部和你们已经对了很多次了，但是对项目的推进一点作用都没有。我们产品部一出手，立马就把你请到我们这儿来了。林总，客套寒暄的事情我真不擅长。这样，我这次过来呢，就是想要促成合作的。真的吗，顾总？没开玩笑吧？你看我像开玩笑的样子吗？想 OP1 的话，让江喜来对接合同就可以了。那太好了，我上报董事会走个流程，咱们就可以过合同了。没问题。顾总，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谢谢你，做我的底气。不客气，合作达成了，之后就看江经理的表现了。回头请我吃饭吧。那是必须的。哎，说起来我也好奇，你是怎么搞定磐石，怎么搞定顾许的？我哪有那个本事啊！我现在正打算去谢谢你的救命恩人呢。哎，先不说了啊。你在这干什么？好巧，顾许。你来看我爸。林老师拜托我的事情已经做到了，所以我过来跟林老师说一声。老师跟师母年纪都大了，尤其是林老师，刚从医院出来。又得忙里忙外买菜做饭，又得答人情说好话。以后这种事情，你就直接告诉我，别再麻烦他们。磐石跟方舟的合作，你怎么能想到拉林老师出来说情？真亏你想得出来。磐石和方舟，那是国内首屈一指的2大互联网巨头，他们的合作，怎么可能是我爸一个退休教师促成的？我虽然当了几年的家庭主妇，疏于业务，但是这点常识还是有的。这2家本来就是要合作，就算我爸不出面，合作也是早晚的事。你怎么就能笃定磐石一定会跟方舟合作呢？
我大概研究了一下磐石刚推出的 OP1，它目前是亚太本土最好的技术软件，针对的是头部的 B 端企业。那除了方舟，还有出价能力的劲锐，他们刚刚花了大价钱从硅谷请来了算法专家，所以短期内他们不会成为磐石的客户。那 OP1 唯一的买家就只剩下方舟了。之所以还没有谈成合作，无非就是待价而沽这一个理由罢了。判断基本正确，看来你的逻辑能力还在。不过啊，要是没有你出面，那江喜的工作肯定是保不住了。你跟这江喜到底是什么关系？朋友。你这朋友好大的面子。我替他谢谢你。要谢就谢林老师，我是帮他，不是帮你。来敬薇姐吧，啊，薇姐，你查代表。今天进行魏明太太吧？这魏总没告诉你时间吗？你来晚了，我们都在这儿聊了好一会儿了。不好意思啊，地方不熟，多绕了几圈，确实是来晚了。大家都到齐了吗？今天的计划呢是晚饭之前运动运动，不过不勉强大家，我自己先去换件衣服啊。什么情况？不就是吃饭吗？哪来的活动环节啊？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，不怕他们。半个小时后到。这么难的斯洛克，怕是奥沙利文来了也要为难3分的。老公，输给薇姐，咱不丢人啊！下一个谁来？魏太太，要不然试一下？魏太这身衣服怕是不合适吧？要不然就算了吧。魏总，哎，怎么才来啊？我来给魏总太太送衣服的。哦，魏太太，魏总让我提醒你，出门别那么粗心，少带一件衣服都不知道。给。啊，知道了，谢谢啊。魏太，现在有衣服了，要不要跟魏姐打一局啊？好啊。这准备单杆轻弹呀，长台进攻哪有这么容易啊？准确率多低啊！是我的话呀，肯定搏一搏。高手啊！给我一杯水，谢谢。哎，好的。魏太太，菲姐，给你。
你刚才真的好棒啊！您叫我林双就好了。你是在哪儿学的斯诺克？我是上学的时候参加过江大的斯诺克社团。你是江大的？是啊，我是你的学妹，比你小几届。这么巧啊！哦，当年在大学那会儿，谁教了你斯诺克呀？其实吧，我没正经学过，就是有一个同学，他没事就指导我几下。不过他的斯诺克是林丽教的。怎么了？不会吧，我也是林丽教的。这么说起来，咱俩是师出同门啊！小师妹。要不是你提前帮我排雷，还临时赶来救场，我现在应该已经社死了。其实这些人啊，不管是强势还是温顺，看的都是公司的职位还有利益关系。有了磐石这张牌，魏明升 VP 应该就是这1、2个月的事儿了。新来的那个助理黄佳怡，她爸爸是黄董，魏明最近可是对她殷勤得很。他想让黄董来当这个后盾。魏明的能力嘛，是有一些小天赋，但是论起对付女人，他可是天下第一。我看那个黄佳怡被家人保护得很好，一点鉴别男人的能力都没有。他已经着了魏明的道了。如果只是提携自己的女儿，那这份恩情黄董未必会记挂很久。但如果成为黄董的家人，那就不一样了。你说魏明要娶黄佳怡？以我对魏明的了解，不是不可能。那这也太毁三观了吧！不管怎么样，找工作的事情呢，还是得抓紧。对了，魏明的工资还有奖金都是公开的，再加上我知道的分红和绩效，我估算出了他大致的年收入。另外，他这个人喜欢搞小动作，回扣也没少拿。我知道的全部都在里面。谢谢，这次帮了我大忙了。司仪说，在财产分割当中，对方一定会想方设法的降低你分得财产的比例。但是如果我能了解他全部的收入状况，把能分的蛋糕尽量做大，这也算是变相的多分了一些财产。该是你的，咱们1分都不能让。林双，磐石研究室又开始招聘了，你报名吗？当然。这几个月你是真的补了很多课。这么短的时间，除了 Python 语言的熟练掌握，还补上了之前深度学习推荐系统的短板，还研究了 Tyson RT， 实践项目也做了不少。看来你确实下了不少苦功夫。能够进入磐石研究室，对我来说非常重要。希望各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。顾总，我没有别的问题了。我的问题还是个老问题，这对于我们磐石来说也是最重要的，就是你到底要如何平衡事业和家庭？顾总说的没错，所谓的平衡其实根本不存在。它无非是取舍和牺牲，
但是在认定这个事实之前，我想先明确一点：家庭是一家人，取舍和牺牲绝不是靠女性一个人来完成。所有的家庭成员，甚至包括孩子，都必须承担起这个责任。当所有的家庭成员都承担起了责任，并开始发挥作用的时候，那么这个取舍和牺牲，才能最大程度地减少不必要的消耗，尽量让所有人都满意，也可以看作是达到了某种平衡。你刚刚这番话呢，说的很有道理，但是你表达的只是一种理想化的状态，恐怕执行起来是非常难的。而且，程序员是高强度的工作，即便是大学刚毕业的年轻的员工，也有时候可能会感到力不从心。所以你到底拿什么来证明你能够胜任？我想让大家看一个表格。我的一天是从早上6点开始的，洗漱、更衣。6点20，我准备早餐，叫家人起床。7点15送孩子去幼儿园。8点菜场买菜。8点40回到家里，收拾餐桌，整理衣服，还要处理一些缴费和外出事宜。一边我还要用手机听课。12点钟，我会利用午餐的时间下单一些生活必需品。12点半午餐结束，我为晚餐做准备。3点我会去幼儿园接孩子，直接送到特长班，督促他语数外以及画画还有围棋等技能的学习。5点钟回到家做饭，6点钟吃晚餐。7点半我给孩子洗漱，哄他睡觉。9点钟我再重新收拾一遍房间，为第2天早餐做准备。10点我可以继续学习2个小时。12点我自己洗漱睡觉。这只是我过去几年里最普普通通的一天。如果遇上老人、孩子生病，家里突然来亲戚，那这张表格还会复杂很多。另外，除了时间管理，几年的主妇生活也让我对于财务统计、家里人的心理疏导以及各方面的协调能力都有了很大的进步。我想，我的工作强度和复杂度，对比一个初级程序员的工作需求，应该是绰绰有余。你在之前的面试和笔试中，分数排名是最高的，所以看得出啊，你的 Spark 以及机器学习方面的工程能力是非常的扎实的。顾总，您还有问题吗？如果这次的面试你还是没有通过呢？我一开始出来找工作，其实动机非常单纯，就是想赚点工资。选择做程序员也是因为老本行好上手。但在这几个月的跌跌撞撞里，我开始想起来，那个曾经在家庭主妇身份中过度自我认同而丢失的自己。所以，不管我能不能来磐石工作，我都笃定了会在寻找自我、实现自我的路上继续前行。恭喜你加入磐石研究室。雷发着斑光，慢慢的微光，享受着太阳赐予的温暖。它沿着遗憾缓缓的落下，去拥抱脸上释然的笑啊。希望以后的每一天，我都能去发光，而不是被照亮。林双，
欢迎你在磐石正式开启你的程序员生涯。谢谢，我带你过去。咱们磐石科技成立于2015年，目前呢是国内首屈一指的企业软件公司，主要提供数据库、工具和应用软件等相关的咨询支持服务。你这次入职的小组呢是隶属于开发中心，也就是我们研发中心。像我们研发中心现在目前有180多名开发人员。你也知道，咱们公司可是向来是以技术为核心的，所以啊，这研发中心都是 CEO 的直属。这边就是工作区域了，你看一下。哦，对了，你这边还要下载一个工作软件，就是这个引擎。引擎呢是咱们磐石内部的协同合作系统，像日常的工作沟通以及请假调休之类的，一切跟工作有关的事情，基本上都是可以在引擎上解决的。哎，你可以选几个位置啊？哦，就是这边绿色都可以选。那我就选这个吧。挺好的，可以。那我带你过去。就是这里。好，我那边还有事情忙，到时候有什么事儿找我啊。加油！雨霞，啊，喂，林说。啊，你这个工位啊，正对着 CEO 办公室。无论是上班呢、摸鱼还是留话，全都一览无遗，能够感受到来自 CEO 的零距离关怀，是我们整个磐石出了名的动手宝地。接水去了啊！你赶紧回去休息吧。好的，顾总。哎呀，还没写完呢。我已经给你保存好了，困了就回家睡觉，别在公司浪费电。训练你也要管，听个课你也要安排。你这个 CEO 是不是有点太操心？我去江大听课的事是你安排的吧？你不是最看不上我吗？干嘛要帮我？我帮你是2个原因：一，你是林老师的女儿，林老师对我的恩情无以为报，所以我只能从你这儿借花献佛；二，倒是我个人原因。其实我之所以成为今天的顾许，在某种程度上，是得益于你。因为我。你是我在大学生涯里一直想要超越，却偏偏怎么也超不过的那个对手。整整7年，我都活在你的阴影里边。你知道吗？我为了超越你，到美国留学，每天都泡在图书馆和实验室里。创业之后，更是把办公室当成了家。我用了2年的时间，就把创业公司做成了业内独角兽。就连我接受磐石的 offer 回到国内，有一大半的原因，是想要重新跟你一较高下。现在你呢？我设想过无数种我们重逢的可能性，唯独没有想到过眼前这种。武侠小说你看过吧？什么意思？我拼尽了全力练成盖世武功，就是想要和你重新一较高下。现在孤独求败的心情，我倒是体会到了。我之所以要帮你，是因为我对昔日对手的一份崇敬之心。当然，我也奢望着
也许有一天，你能重新拥有与我一决高下的事。谢谢。不过我连进入磐石都是勉勉强强，距离成为你的对手还差108000里呢。我估计你这个愿望应该是很难实现。没关系，有得必有失嘛，也好。看着昔日的劲敌，现在兢兢业业的，每天为我搬砖打工，也是一种特别的享受。可惜这种感觉，这辈子你是体会不到。撑不住了就赶紧回去休息，但是绩效完不成，工资还是要照扣的。你这枕头一向不行啊，赶紧回去休息吧，别熬夜了，毕竟年纪摆在这儿。该滚。你签完字，我就是你正式的离婚代理律师了。今天开始，我们就共同进退了。来吧，看看你的情况。财务方面，根据你提供的相关财务资料，我已经看过了。男方的工资加上灰色收入，粗略估算一下，资产超过1500万，所以你应当分得的至少是750万。抚养权方面，虽然你现在已经有了工作，但你还在试用期。即便日后你转正了，你的收入跟男方相比起来还是有一定的差距的。而且你现在的工作时间比较长，孩子大部分时间是交给小时工来照看的。如果对方的父母提出他们可以照看孙女，加上男方的高收入，他随时可以将劣势转化为优势。所以抚养权方面，我们并没有完全的把握。苏律师，有一段时间我非常害怕离婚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现在想想，我应该是非常害怕失去小苹果。小苹果是我女儿，特别可爱。这几个月，我一直非常努力，无非就是为了想把孩子留在身边。所以，请你一定要帮帮我，拜托了。这个你放心，我会尽力的。之前你给我提供了一些证据，可是你知道，在法律上，证据的认定是非常复杂的，有时候我们认为的铁证也会出现这样或者那样的瑕疵。所以现在我建议你，你应该抓紧时间去搜集更多的相关证据。如果能够证明男方是婚姻中的过错方，就可以在财产分割上占有主动权。抚养权上也会逐渐增加考虑的因素，让法官优先选择你。总之，协议离婚比的就是双方手中谁有更多可以让对方让步的筹码。如果到了诉讼离婚这一步，看的就是你手上有多少证据了。好，我知道。谁啊？我。你坐我车干嘛？你不是开顺风车吗？我刚好下班，顺便给你增加一点营业收入。怎么着，不欢迎你的乘客啊？你别折磨我了，行不行啊？你怎么知道我跟你顺路呢？你再说你干嘛不让你秘书跟你约一辆车呀？司机跟秘书我早就让他们下班了，我前面打车要排100多号呢，而且我没有做好标在公司通宵的准备。我11点之后啊，加价3倍，然后路上还要接人，能接受吧？哦，还要拼车呀？嗯，那我只能付你1.5倍的车费。赶紧走吧，师傅，
别耽误时间了，行吗？喏，送给果果的。你看，据说这个东西能升值，你可别当垃圾扔了啊！不会，干姐。哎，你今天晚上怎么那么晚下班呀？不会是那个变态 CEO 顾许为难你了吧？我跟你说，你如果有什么事情，一定要跟我说啊！说面对这种职场黑恶势力啊，你千万不能怂，他们就是喜欢那种吃软怕硬的人。一看你是软柿子，他们恨不得把你熬成那个柿子汤，你一定得硬切，他们就乖乖认怂了，知道吗？介绍一下，顾许、江喜。啊，我们之前在方舟见过。你们俩聊。那个，顾总，上次真是谢谢您啊。如果背后是人画画就是你表达感谢的方式的话，那就大可不必了。我没有，我刚才就是讲了一个冷笑话。顾总，你怎么一点幽默细胞都没有呀？你们是不是在聊工作呀？是啊。请进吧，随便坐。哇，天哪！喝什么？都行。可以呀，业余生活很丰富多彩嘛。成年人的乐趣，水行吗？可以。啊，成年人的乐趣，也包括这个啊。小黄鸭调试法没听说过吗？我听过呀，但是真人用我还是第一次见。就是在调试代码的时候，你要详细的向他解释每一行代码，这样代码中不完善的地方就会显现出来。你这样，你给他放在这儿，他还能跟你有眼神交流。你是来我们家视察工作的吗？哦，对了，你家衣柜在哪儿？这些，啊。不就是个酒会吗？至于那么隆重吗？扎克伯格不也是 T 恤衫、牛仔裤吗？不是在国外吗？你在国内，什么场合配什么衣服，这是最基本的礼仪。你现在这身，跟方舟酒会的规格完全不搭。这总可以了吧？就是感觉好像还少点什么。顾总，好，稍等一下。玲玲，等到你。灵儿，顾总来了。小心再见。谢谢。这些吗？不知道啊，他为什么把什么情况？顾总，怎么才来啊？明波，跟主持人说一下，顾总来了，准备开始。好，我们开始吧。顾总、魏总，为了庆祝方舟和磐石的合作，请两位一起合个影吧。好啊。
合作愉快，顾总。哎，江喜一起来了。顾总看这里，哎，好，下一个，别对。 芬姐，今天的新闻我看了啊，你穿着这件礼服简直跟电影明星一模一样。芬姐的这件二手高定礼服没给你丢脸吧？这件衣服相当给力。哎，你来啦！来喝咖啡。哎呀，还有咖啡喝。你们先聊着，我把衣服挂起来啊。芬姐，谢谢了。哎，怎么样？第一次上头版头条，感觉如何？你快别笑了，跟你说个正事儿啊。魏明今天正式升任 VP 了，以后他在这个圈子可算是有头有脸的人物了。那恭喜他了。你别不当回事儿，他越往上爬，手里的资源就越多。你到时候想顺顺当当的跟他离婚，就没那么容易了。跟他做了这么多年，我连他有多少钱也是刚刚才知道。你呀，肯定是姿态清高。你觉得提钱特别俗气。 要不是因为要分家，我估计你连他这辈子有多少钱你都不知道的。他现在是 VP， 加上提成、奖金，还有那些客户给他的回扣，他的年收入是相当的可观。这是我们的婚内财产，是我这些年牺牲自己的事业换来的，这也是我们协商一致、精细分工带来的共同成果。他赚的钱，每一分都有我的一半。 反正呢，我还是那句话，该是你的，一分一毫咱们都不能让。这2天我收到了 N 条信息，都是问我什么时候多了个漂亮女朋友的。看你出的馊主意，害得我平白无故遭人非议。哎呀，没事儿，你恋爱绝缘体，不怕的。 其实我女人缘挺好的，事业有成嘛，女人缘当然好了。只可惜啊，这些女孩很快就看清了你的真面目。我什么真面目？你不记得啦？上大学那会儿，有一次我喝醉了，你送我回酒店，结果在酒店的那个浴缸里守了我1夜。 林芳交给你了啊！你的人品我们相信，再见。不是，宿舍都已经锁门了，我带他去哪儿呀？啊！喝一点吧。不喝了。明天就好了，垃圾桶放在这里啊，你要吐就吐在这里。 哎，你要干什么？门，我给你开空调。门不行，赶紧睡觉。你老老实实在这睡觉。你要干什么？哎，干嘛？你要干嘛？干嘛？哎，亲，你下来，小心。今天晚上这就是你的家，老老实实睡觉，一觉起来就好了。 选择，你给减肥了，抱着出去。
后来璇子他们知道了，吐槽你，说你是不食人间烟火的大仙儿，刀枪不入的母胎单身。天哲，生气了？至于吧？这大一同学不都这么说你吗？说你对女孩没什么兴趣，就爱学习。停车！哦，停！什么毛病？更年期提前了。顾总，昨天按了那几下还好吧？那两个药挺管用的，没事抹点吧。没事儿，不就被推了几下吗？不至于。之前你为了帮江喜下了那么大的血本，现在倒好，一是搭上了我的情侣，二是你还平白无故的遭人误会。即便这样，你也毫不计较，我倒是越发好奇你跟江喜之间的关系了。顾总，你上班时间把我叫进来，不会就是为了看我笑话，外加八卦吧？当然不是。你这2个月表现非常出色，公司对你提出表扬，决定提前给你转正，还要给你一次历练的机会。月拉，你带林双去见一下思思，了解一下爱宝的项目，参与进去。好的，顾总，这边请。一共985，女士。好。不好意思，您的卡好像用不了。不可能啊！你再试一次。还是不行。麻烦快一点行吗？不好意思，这边赶时间啊。来用这个吧。您的小票。谢谢。欢迎下次光临。好了好了，不跟你说了，到我了哈。说，我卡怎么锁了？信用卡额度刷爆了，我就把卡锁了。刷爆了？这张卡的额度有10万块钱，怎么可能刷爆呢？而且你把卡锁了，咱们一家老小的生活开支怎么办？我这也不是没有办法了吗？你最近手头紧，我总得还吧。你不是工作赚钱了吗？这段时间你先垫上。不说了，我开会了。我还以为你是为了要证明自己，大周末的加班加点工作，发愤图强，原来是为了干私活呀！老板，我发誓，我上班时间我绝对没有偷懒，而且平时我不在公司干私活的。但今天对方要的急，我下不为例。像这样的初级项目，刚毕业的大学生应该也能做吧？哎，不对啊，你以前不是最讨厌这种枯燥乏味又缺乏挑战的工作吗？但是这个人是会变的呀，我现在格局打开了，我也很奇怪，我突然对这种初级代码很感兴趣。等一下，一个小程序通常预算5万块钱，层层分包号到程序员手上也就是1万块钱，愿意花费精力从事这种毫无挑战又收益低下的工作，只有一种可能性。林双，你缺钱了。顾总，我缺不缺钱呢？好像不在你这个 CEO 的管辖范围之内吧。另外，看破不说破是成年人的基本礼仪。我希望你可以好好学一学。
顾总，请坐。谢谢。一杯玛格丽塔，谢谢。好的。顾总今天找我来，不会为了是谈工作吧？我是想向你打听关于林双的事情。林双？自从这次我回国重新见到林双之后，总觉得她跟之前哪里不一样了，好像心里边藏了很多的烦恼和秘密。但是我知道，如果我问她的话，她一定不会告诉我的。所以你就来找我。顾总，您问的这些事情，都是林双姐的私事。你也知道，既然是她的私事，我也想请问您一下，您是以什么样的身份，来问我这些问题呢？您就好吧。谢谢。林双的朋友，一个一直关心他，永远会无条件帮助他的朋友。朋友，原来只是朋友而已啊！你知道我们两个是怎么认识的吗？你是魏明的下属，认识林双并不奇怪。是的，很长一段时间，林双并不知道我这个下属。我们两个第一次见面，看似是他主动约的我，实则是我精心策划的。我和魏明在一起过。